您现在德云社有计划让下一个谁红吗？不用人，现在我们垄断这个商演市场将近十多年了，一线省会城市我会挑，上海、北京什么哪哪这些啊，我去演啊。那么一线剩下的城市，云鹏你去，还有二线呢，二线城市郭麒麟你去，二线往下还有其他的呢，好，烧饼、张鹤伦你们去，我们就已经把这个市场包了。我再培养四个云鹏出来，我跟自己抢啊，我跟自己打架呀，我没有必要，根本就，对不对？就是需要的时候，突然间，比如说张三、李四有事了，他应不了了，好，用两个月时间再打造一个，就这么简单。我用人的时候，我再捧你，因为谁家有面也不能都蒸成馒头，你不得吃的时候才蒸了吗？那无敌会寂寞吗？真的特别寂寞，真的，一点意思都没有。我可希望真是有一个相声团体，有一帮说相声比德云社还好，然后我们就到处偷着学人家东西，然后跟人家去做斗争啊，跟人家去比，去如何如何，这得多快乐。但是我现在拿眼一打，不管你上过春晚的，参加过相声大赛，不管干嘛的，我一看就是，这是我们那儿的电工，这是我们那儿开除的学生，哎，这不我们跑的那个吗？就我，哎呀，一点意思都没有，真的没意思。你有点样的说相声，你叫他到跟前来，没有一个没跟我们有关系的，真的。就这种没意思，后面其实还是有一种，就这个好凄凉，好凄凉，对这个行业的，好悲哀的一种感觉。做节目，他们问说：“那个你们这算是相声界的半壁江山吗？”我说：“我们哪有江山啊？这行完了，没了，就是汪洋大海，海上漂一船，这德云社就是这船，我们跟这船上这么凑合着。这是真是有一天之后，这我们这帮人不干了，这行就完了。相声什么叫好？他一定要卖钱。”对吧？你不用跟我说别的啊，这个观众为你连五毛钱买张票都不值，你还跟他探讨什么艺术？你教育他，你得让他听啊。问题他不听啊，对不对？你还没说了，他换台了，你有意思吗？你说卖票他不买，你有意思吗？什么美学啊、艺术啊、美感呢、啊、人性，那都是骗人的。能卖票不见得是好艺人，不能卖票肯定不是好艺人。为你花两毛钱都亏得慌，你还说什么呀？对不对？所以说这个行业很悲哀，点关注不迷路。